这部耗资上亿的科幻剧是由百慕大三角真实事件改编。百慕大三角又名死亡三角，是北大西洋中一个充满神秘色彩的海域，它位于神秘的北纬30度线。这条纬度同样串联着世界上诸多文明与自然之谜。凡是途经此地的飞机或者船只，无一例外的都遭受到超自然现象的侵袭，从而消失在茫茫的大海中。这些诡异事件曾让无数科学家绞尽脑汁，但始终都没有得出让人信服的解释。似乎这里存在着某种时空扭曲的力量。早在1492年，哥伦布率领舰队来到了这片海域，原本平静的海水突然变得波涛汹涌。年轻的水手赶紧来到甲板查看，结果在舰队的前方发现一团云雾，感觉不对的他立刻将消息告诉哥伦布，然而一切还是太迟了。此刻巨浪下的小船早已失去控制，同时船上的仪表突然全部失灵。紧张的哥伦布赶紧组织船员试图挽救，不料这时一股巨大的海浪再次袭来。蒙圈的哥伦布刚要站直身体，结果眼前一幕却让他震惊不已。一艘高达数十米的现代货轮凭空出现，低沉的轰鸣声直击每个人的内心。想不到相差400年的科技竟在这里相遇，可就当货轮离开的瞬间，船员的身体仿佛被某种力量吞噬了一般，没人清楚这到底发生了什么。所有人顿时乱作一团，生怕自己成为下一个被选中的目标。结果刚刚驶离的货轮突然消失不见，海面也随之恢复了平静。此时船长内心充满了疑惑与不安，只好下令船员继续前进。然而随着时代的变迁，时间很快来到了20世纪，一艘冒充科研船的捕鲸小队来到了这片海域。得到消息的保护小组立刻赶来阻止，不料捕鲸小队态度非常嚣张，丝毫没有把保护小组放在眼里。面对这种公然的挑衅，愤怒的众人只好加速前进，打算在他们找到猎物前将其拦截。然而捕鲸小队并不理会他们的警告，直接朝着鲸鱼发起了攻击。锋利的鱼叉瞬间掠过众人的头顶，想不到他们竟然这般明目张胆。然而正当众人悲愤之际，海洋深处突然涌现一股神秘力量，刹那间冲出海面。没等众人反应过来怎么回事，下一秒整艘渔船一分为二。而此时巨大的冲击也朝着小艇袭来，哈德见状赶紧通知众人逃离，可一切还是太迟了。小艇瞬间被巨浪掀翻，所有船员纷纷掉进了大海。此时断成2截的轮船正快速下沉，而保护小组的船员也同样未能幸免。片刻间海面重新恢复了平静，犹如灾难从未发生过一样。这时哈德突然从水面钻了出来，想不到自己竟是唯一的幸存者。事后哈德遭到记者的连番盘问，可他也不清楚海水为什么突然暴躁起来。虽然记者试图用些线索解释这一切，但哈德仍确定那里存在着人类未知的力量。然而一切远比他想象的更加复杂。在回家的途中，哈德发现有些不对劲的地方。他的记忆中自家车子应该是蓝色的，可妻子却坚定地告诉他是棕色的，这让哈德开始怀疑自己的记忆尚未康复。结果当他刚踏进家门时，再次被眼前的景象所震惊。Who's this? Aren't you gonna hug Dylan? 他清楚记得自己只出海了1年，结果眼前竟多了一个5岁的儿子。尽管哈德内心充满了疑惑与不安，但他为了一旁的妻子，还是将所有的困惑埋藏在心底。然而诡异的事件同时也在码头发生，一艘消失多年的货轮毫无征兆地回到码头，而他正属于那位销声匿迹的货轮富商。此时令他不安的是，军方在船舱发现数具身份不明的尸体，通过其身上所佩戴的饰品判断，发现死者居然来自400年前。知道结果的富商却变得异常冷静，因为类似事情已经发生6次了。这次富商决定不再坐以待毙，立刻花重金请来4位行业大拿调查此事。第一位是知名记者，职业生涯中只对那些灵异事件充满热情。第二位是气象学博士，他以独特的教学方式而闻名。为了让学生更加直观地理解气象中的奥秘，他居然直接跳进了刚刚形成的风暴中。而第三位则是一名海洋工程师，拥有丰富经验的他同时有着敏锐的洞察力。这天在巡查中发现钻井平台出现安全隐患，他立刻向上级汇报这一发现。结果队长认为他在故意夸大问题，为了不影响生产进度，队长竟然直接当场将他解雇。而眼前白发老人便是最后一位异能者，他拥有着超越常人的感知能力，此时正帮助女人寻找丢失的孩子。他只需触碰小孩的衣服，便说出孩子正与黑色货车司机在一起。The driver of the van is gold. He's wearing a gold chain. 然而正当二人谈话间，孩子居然自己找了回来。尽管一切事物与老人的描述完全吻合，但这样的结果还是引来众人的嘲笑。老人面对这些质疑没有做出任何解释。很快收到邀请的4人相聚码头，随后出现的富商也绝不废话，
直接将他们带上那艘失而复得的货船。途中，富商向4人说出自己的遭遇，他认为百慕大那里有着穿越时空的能力，甚至直接拿出当年哥伦布的航海日志，里面明确表明哥伦布遇到了自己的货船。虽然表面上4人听得津津有味，实际他们一致认为富商的言论毫无科学根据。直到富商将他们带到另一个舱室，嬉笑的众人这才变得凝重起来。这里虽然没有出现任何尸体，但设备上残留的种种血迹，直接证明了这里事件发生的惨烈程度。这时异能者随口说出的一句话，更是让众人感到后背发凉。这时富商直接拿出检测报告，证实甲板上的尸体来自400年前。这下众人才意识到任务有多么的凶险，甚至有人开始后悔参与这次任务。面对众人的恐惧与担忧，富商明白重赏之下必有勇夫的道理，承诺拿出2000万美金，恳求他们帮自己找到货轮消失的秘密。听到赏金的众人瞬间腰也不疼了，腿也不酸了，毫不犹豫地接下了任务。天一亮，他们便来到机场，准备前往百慕大三角一探究竟。可这时，一个小女孩却引起了异能者的注意。一架途经百慕大的客机突然发生诡异一幕，飞机的前方猛然出现一团白雾。没等机长反应过来怎么回事，飞机突然出现异常抖动。舱内的小女孩似乎预感到了危机，立刻起身朝着飞机的厕所走去。而这边的机长还在排查原因。结果当他抬头望去，瞬间被眼前的一幕所震惊。白雾中突然出现数架2战轰炸机，此时正快速地朝着他们迎面而来。反应过来的机长立刻降低高度躲避，强大的加速瞬间导致舱内的乘客东倒西歪。虽然机长凭借冷静的处理躲过碰撞，但此时的危机并未解除。下一秒，所有飞机突然全部失去动力，径直朝着下面的大海掉了下去。此时地面上的老人似乎预感到了灾难，立刻带着团队前往事发海域。为了能蒙混过军方的严格检查，教授特意为他们准备了伪造的通行证。很快众人顺利地登上救援船。此时潜水器已经找到沉入大海的飞机，但眼前的景象完全出乎所有人的意料。明明这起坠机事件是刚刚发生，但此时的机身却长满了铁锈与苔藓，似乎已经在海底沉没数十年之久。然而令人难以置信的是，他们在附近发现了2战轰炸机的残骸，看样子更像是刚刚坠毁的。机舱内的驾驶员栩栩如生，这种场面完全颠覆了所有人的认知，无法想象2个时代的产物居然是截然相反的状态。这时异能者发现舱内还有幸存者，虽然画面一闪而过，但他仍确定飞机尾部有个小女孩。救援队觉得他是在天方夜谭，可那些见识过老人能力的却深信不疑，立刻穿戴潜水器来到沉船区域。这时前方突然出现诡异的现象，只见无数鲨鱼停在原地无法移动，它们似乎被某种力量阻挡在残骸之外。面对这种怪异现象，众人一时难以解释，工程师只好采集海水样本，打算带回去仔细分析。接着2人来到飞机残骸搜寻幸存者，结果在机舱却没发现半个人影。诡异的是座椅安全带都是紧扣的，仿佛乘客都是凭空消失了一般。接二连三的怪异现象让所有人的心底涌起一阵寒意。此时2人打算放弃搜寻，但异能者却再次提醒他们幸存者的位置。半信半疑的2人只好来到飞机尾部，在舱门开启的瞬间，幸存者的脸果然出现在众人面前。想不到时隔数小时居然还有生还者，众人很快将他带回救援船。然而令所有人不解的是，异能者口中的小姑娘居然变成了老人。此时他完全想不起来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，只记得自己的年龄只有6岁。可就当异能者想要继续询问时，他们冒充的本尊已经赶了过来。为了不被揭穿，众人只好先行离开。然而就在当晚，电视上开始播报当天的坠机事件，可偏偏对发现的小女孩只字未提。显然军方正试图隐藏着什么。为了探知事件背后的秘密，4人租下了一艘退役的潜艇。随着潜艇快速下潜，他们很快回到了事发海域。结果潜艇前方突然出现无数漩涡，此时女博士一眼认出那是岩跃层，这刚好与她采集的海水样本相吻合，猜测下面有磁场正在降低海水含盐量。可如此大规模的岩跃层实属罕见。然而正当众人还在猜测磁场的形成时，潜艇的前方再次出现恐怖的一幕。只见海底突然出现无数只沉船，这些船只跨越了不同的历史时期。眼前的情景吓得众人目瞪口呆，因为之前这条航线上还一无所有，可仅仅1天时间竟出现如此变化。兴奋的船长立刻想要将残骸占为己有，不料这时潜艇突然一阵晃动，同时刺耳的声波传遍整个船舱。下一秒，潜艇仿佛遭到强烈的撞击，瞬间失去了动力。好在舱内的众人没有受到伤害，但糟糕的是，此时他们身处1800米的深海，想要自救只能修复引擎恢复动力。然而正当船长修理线路时，厕所中的教授发现诡异的一幕，镜子中的自己突然消失不见。可当他转过身子再次确认时，镜子中的影像又恢复了正常。惊慌的教授赶紧逃回舱室，立刻将刚刚的遭遇告诉了所有人。起初教授以为众人不会相信，结果女博士表示大家都经历过类似事件。可正当他准备描述那些经历时，这边船长已经成功将引擎修好。
此时正操控着潜艇奋力爬升。当潜艇成功跃出海面的那一刻，众人也不再耽搁，立刻爬出舱门呼吸新鲜的空气。可就当他们正为大难不死感到庆幸时，一股刺眼的强光突然照向众人。难道百慕大这里真有什么外星生物？正当众人对此不解时，突然上方出现一群武装小队，直接将所有人击晕，接着将他们带到一个神秘基地。为了弄清4人的身份和目的，神秘组织对他们进行了单独审问。当得知4人只是富商过来调查沉船事件，意识到他们对本次任务没有直接威胁，为了避免节外生枝，高管还是决定将他们放了。此时重获新生的几人还没意识到，这次百慕大三角的探索将对他们的生活带来巨大困扰。先是返回学校的教授发现他的办公室已经荒废，而桌上的报纸居然写着自己已经死去。直到身后出现一名同学，教授的周围这才重新恢复正常，而手中的报纸也变成了当天的新闻。而这边女博士在家中看到去世多年的母亲，无法接受的她直接晕了过去。待到博士醒来，家中一切又恢复了正常。虽然一切看似是自己的幻觉，但每个人都确信那些事情都是真实发生过。很快被幻象困扰的几人再次聚到一起，他们意识到百慕大三角实在太过诡异，继续调查下去恐怕自己的小命不保。随即4人找到富商打算退出任务，结果却遭到了拒绝。富商表示其他势力已经盯上了他们4人，现在退出不仅无法脱险，甚至可能会成为神秘势力的新目标。无奈4人只好妥协。结果刚离开的4人再次看到诡异现象，整条街上突然出现数支内粹小队。如果之前还心存侥幸地认为只是一个人的幻觉，那如今4人在同一地点看到同样的场景，这让他们不得不承认一切都是真实存在的。好在危机时刻幻象突然消失，时间波扫过之处，一切又恢复了正常。惊魂未定的4人赶紧离开。此时他们确信幻象与他们的经历有关，意味着只要接触过沉船的人都会被某种神秘的力量而影响。为了尽快揭开造成幻象的秘密，4人小组决定分头行动。教授2人决定驾驶飞机前往沉船空域，他们怀疑幻象的出现与附近磁场有关，而记者2人则驾车去寻找小女孩的亲人，或许那里有着他们想要的答案。高速行驶的汽车突然遭遇惊恐的一幕，只见大桥的前方突然出现一团迷雾，眼看状况不对，男人赶紧想到掉头，不料大桥的后方同样雾气腾腾。男人没等王德发说出口，下一秒前面的卡车直接被磁场波纹吞噬，就连大桥也同样消失不见。面对前后夹击，男人已经退无可退。可出乎意料的是，他们没有与公路一同消失，而是直接冲入了大海。此时灌满海水的车子正快速下沉，危机时刻，男人打开座椅安全带，接着拼尽全力推开车门，2人这才成功游出了水面。虽然暂时脱离了险境，可放眼望去，四周尽是茫茫大海，根本找不到任何方向。正当2人绝望之际，原本消失的大桥突然恢复了原样，似乎一切从未发生过一样。难道百慕大三角真的存在空间虫洞吗？而他们的队友同样遭遇了怪异事件。此时博士2人为了检测磁场数据，驾驶飞机已经来到百慕大三角的上空，结果他们同样遇到了神秘屏障。下一秒，飞机似乎遭到强烈撞击，整个机舱顿时陷入一片混乱。此时飞机开始不受控制的上下颠簸，危机关头，2人赶紧回到驾驶室，努力尝试操控飞机逃离此地。可屋漏偏逢连夜雨，前方毫无预兆的出现雷暴天气，直接将他们的逃生路线切断。面对突如其来的险境，2人只能硬着头皮闯了进去。尽管飞机引擎不断闪烁着警报，可此时的他们别无选择。好在教授依然保持沉着冷静，凭借丰富的经验与精湛的驾驶技术，成功驾驶飞机冲出暴风雨的范围。此时侥幸逃脱的4人重聚实验室，双方将彼此的遭遇告诉了大家。众人确定那片区域磁场有所不同，怀疑军方在那里进行着某种实验，从而导致区域中出现了时间虫洞。很快4人将发现告诉了船商，此时半信半疑的船商只好动用关系，成功帮他们引荐军方的负责人见面。如今所有问题摆在眼前，将军只好说出百慕大三角背后的秘密。原来早在1943年，军方为了研发隐形的战舰，在费城召集大批科学家进行了实验，结果实验中的磁石却出现了问题，导致百慕大三角出现了空间裂缝，这也是多年来飞机轮船消失的原因。如今60年过去了，军方发现空间裂缝在不断的扩张，同时它的能力也不断的增强。为了避免出现更多的灾难，军方决定在今晚向裂缝投放电磁炮弹，通过逆向脉冲来关闭空间裂缝，那时困扰他们的百慕大三角将会完全消失。得到答案的众人虽然有些半信半疑，但眼下也没有更好的办法，只希望军方的行动能够顺利。结果气象博士刚返回实验室，他的学生就拿出磁场异常的报告，
起初博士还并未在意，直到他看了一眼纸上的数据，立刻将其他队友召集到实验室。数据显示，全球多地出现磁场异常现象。如果空间裂缝真的来自1943年的费城实验，那么它应该像落入湖面的水滴，扩散的涟漪会随着时间变化不断缩小，而不是像今天这样到处都是。猜测裂缝是来自四维空间，它可以在时间区域内来回穿梭。如果军方用逆向脉冲，不但没有作用，甚至会加剧磁场波动的范围，那时将会引发无可挽回的灾难。此时距离行动还剩2个小时，众人立刻驾驶小艇朝着海军基地赶去。结果军方早已发现他们的行动，立刻派出战机朝着他们发起攻击。无处躲避的众人只好跳入大海。下一秒，小艇直接被导弹命中，落入水中的众人被军方抓回了基地。此时裂缝到达临界点只剩7分钟，所有人都已经做好发射前的准备，而这边的小队已经被关了起来。如果再不阻止人类，必定发生灾难。危机时刻，众人合力撬开铁门，突破重重险阻，成功来到实验大厅。众人立刻将发现告诉了将军。尽管他们的论点很有说服力，但此事关乎着全人类的命运。将军经过短暂的思索，还是决定按原计划继续执行任务。可这时雷达显示附近有货船正在靠近，原来富商早已猜到军方不会同意，所以驾驶满载沼气的货船靠近了基地。此时军方如果继续发射导弹，那么整个基地都将不复存在。正当将军陷入进退两难的境地时，裂缝的强度也达到了临界点。这时雷达上突然出现无数光圈，意味着空间裂缝的能力正在退去，时间在朝着正常的方向运转。为了验证他们的判断，众人赶紧推开基地的大门。此时天空中的阴霾开始散去，那些在百慕大三角消失的轮船与飞机在这一刻开始逐渐显现出来，也就意味着他们成功将黑三角关闭。随着时间波的再次推动，错乱空间内的一切都将回到原本属于它的时代。